So this guy is fishing with a 咱们在 crane. 这边捞上一头，哦，快快，这什么鱼飞得了，是的，好快，没追到，没追到，跑了，跑掉了应该。哎呀，这什么鱼吧？哎呀，捞个小的直接放生了。我们回手头，在那边捞一头。那个好红的。混着啊，来捞一下这边。啊，太刺激了，兄弟们！俺们差一点就捞到了这个。来看看这的，还有没有？我们点击头像了，冲进直播间，喜着正在捞鱼啊！再捞一个，大着点。